看见台湾导演齐柏林逝世一周年，和他一起遇难的还有25岁的助手陈冠奇。出生台中，热爱摄影，参与社运的陈冠奇不但用照片记录下点滴生活，更拍过10多部的纪录片，希望民众能够重新认识陈冠奇这位大男孩。在市府 NGO 支持下，在光复新村举办陈冠奇纪念摄影展，近200多件作品，包含生活纪事、空拍摄影，还有社会参与。借着展览，也让家人朋友重新怀念他，透过照片拼凑出陈冠奇25年精彩人生。各位粉丝大家好，请容许我发这张照片，因为这个照片是我的朋友拍下来的，这样子。取景自华东纵谷开阔的平原，美得让人赞叹。而记录下这张照片的是陈冠奇，或许你可能更了解的是他的另一个身份——齐柏林导演的助手。热爱摄影的陈冠奇在生前透过照片、影片记录下点点滴滴。这次在市府 NGO 支持下，在光复新村举办陈冠奇纪念摄影展。因为现在到事发至今已经1年，我们在前半年我们几乎都不敢看这些照片，对，一看就是触景伤情啊。那是刚好台中市政府有这个机会让我们家人一起参加这个展览，那我们家人才又鼓起勇气去整理这些照片出来看。所以在整理照片的时候，其实是有一点很激动，然后又就是很想要帮哥哥做一点事情，然后却但是在看的时候又有一些创伤，这样子是一个很矛盾的心情。出生台中的陈冠奇不仅热爱摄影，也热衷参与社运，透过相机拍下生活点滴，更拍过10多部的纪录片。这次展出200多件的作品，包含生活纪事、空拍摄影以及社会参与。其中用111张从小到大的生活照组成台湾图样，重新拼凑出陈冠奇的生命，带大家认识不一样的陈冠奇。亲朋好友啊，同学回来看，那其实大家都是站在这边，都在寻找他们跟冠奇的影像。其实大家是一边掉眼泪，一边微笑的看着这边。那这些我可以特别介绍一下，除了台湾这一些记录以外，这都是冠奇的生活照。这些全部是在失事以后，冠奇的老师还有同学，然后甚至是就是喜欢他但不认识他的人，都会在网络上留言留话给他。这张妈妈的故像是出事前陈冠奇发给家人的群组，行经玉里上空向家人报平安，却成了送给家人的最后一份礼物。妈妈的故乡就是我们家人有组一个 LINE 群组，那在 LINE 群组的时候，当天他出任务，他当天他就传了这个妈妈的故乡，因为他刚好飞到玉里上空，他就传了LINE 就是说，哎妈，你的故乡这样子，然后我们就知道说，哦，他飞到玉里报个平安，但是没有人知道在过1-2个小时他就坠机。所以他就是有点像是送给我妈妈或者是送给我们家人最后的一个礼物吧。陈一如表示，透过展览也让家人鼓起勇气看哥哥的作品，在筹划的过程中更发现12张参与看见台湾2从未曝光过的高雄港、台湾番薯尾巴的地形等照片，透过陈冠奇的双眼在天上俯瞰这世界，原来这么美。记者陈专台中采访报道。